家人们，今天我要坐火车去温地沟了，距离墨尔本呢是176公里啊，开车都要2个多小时。墨尔本的公交、地铁、公共交通是免费的，所以呢，我们也要薅一次政府的羊毛啊！跟着我一起去温地沟看看吧。我们一行呢是5个妈妈，带了6个宝宝一起去温地沟玩啊。然后呢，全程呢都是坐公交车，大概是去3个小时，回来也是3个小时。有什么妈妈们的快乐真的非常简单啊！你看我们带的婴儿车，还有这些大。